到你这个。这个呢？报个警嘛！我搞出来了。报警了没有？这个是安全带。是哪看？哪个地方？等一下。安全带是吧？你手拿开，你手拿开。可以，拿出来。都卡住对吧？你头卡住了。卡住对吧？你先进去，你先爬进去，你先慢慢进去。你看，你等一下，你先慢慢的。可以。可以了是吧？慢慢出来。慢点。你报警了没有？我刚刚在这个房间。来这个来吧。学东西。你把那个车往旁边挪一下，他应该可以出来了。可以了是吧？